我要种棒棒糖了，把棒棒糖放在这里，然后再放点沙子给它盖上，把它们都给盖好，看看能长出几个棒棒糖，再浇一些水，嘿嘿。第二天，看看里面有没有长出棒棒糖，呵呵。啊，怎么没有呢？跑哪儿去了？哎，有哎有哎有哎，有，哎呦，快看，长出来3个棒棒糖！变，哈哈，真的变大了，得喽，我也来试试，变啊，我也变大了，出发，啊，他们都能变大，那我也来试试，变，啊，我怎么变成了一个臭僵尸？哈，你吃不吃？吃，那都给你吃，你吃不吃？吃，那都给你吃了，你吃不吃？不吃，不吃呀，不吃都给你了。哦，前面着火了，我要赶紧开着我的消防车去救火。光头强的老婆要生了，我得赶紧去他家把他的老婆送到医院里去。今天我第1天上班，我可不能迟到呀，迟到的话老板会扣我工资的。刚才乔治说佩奇被僵尸抓走了，我得赶紧开着我的警车去抓僵尸。哎，我的车呢？我的警车呢？没有警车我怎么抓僵尸呀？小朋友们能不能送我一辆交通工具？我要赶快去抓僵尸。宝贝儿，来打开看里边有什么呀？没有，哇！不许哭，我就哭。你再哭妈妈不要你了。给猪爸爸一个紫色的气球，给猪妈妈一个橙色的气球，给佩奇一个黄色的气球，给乔治一个蓝色的气球。猪爸爸先吹，猪爸爸真厉害，猪妈妈再吹，猪妈妈真棒，佩奇吹，佩奇吹到最大了，乔治来吹，吹不起来，乔治加油，奥利给，还是吹不起来，哎呀呀，你真是一个大笨蛋。哎呦，上学要迟到了，赶紧开车门上车喽！哎呦，上学要迟到了，赶紧上车！要迟到了，赶紧上车！哎呦，要迟到了，赶紧上车！坐不下了，赶紧关上车门，开车走喽，上学去！哎，这是谁呀？你怎么不去上学呀？呵呵，他们给我挤进来了。